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来到寻经问道。我是雨林，我在新加坡。今天是3月14号，星期一。今天我很高兴请来一位很特别的朋友，他叫作旺。我在推特上呢一直就跟着他，看他参加卡车运动，一直给我们最新的报告，而且我觉得他真的是好勇敢哦。他也亲身参与去发表演讲，还写了很多的文章。所以呢，我已经成为了作旺的粉丝，因为我很关心这个加拿大的卡车运动，而且这个卡车运动呢也已经蔓延到美国，现在美国也在进行卡车运动啊，所以我看到这个是一个基层的一个觉醒，和基层向大家呐喊，和基层来对抗高层统治精英这样的一个运动，我觉得是非常非常有意义，比很多人希望我们关注的俄乌战争啊、世界大战啊，其实更加有实在的意义，也有属灵的意义。所以我今天呢，一定要把作旺抓上来这个节目来做一次访谈。好，作旺，你给我们介绍一下你自己好吗Eileen 你好，我的笔名是作旺，我已经移民加拿大12年了，我的专业呢是文科，我在这边，在业余时间照顾孩子，照顾孩子的业余时间主要是写作，写了大量的诗和散文。嗯，那你是移民加拿大以后，就是你对加拿大的生活啊什么满意吗？你的孩子是在加拿大出生的吗？我有2个孩子，老嗯。大过来的时候，2岁多，老二是在这边出生的。所以你总体来说对加拿大有怎么样的感觉呢？我很喜欢这个地方，因为我非常小的时候就很喜欢文学，但是在国内的话，因为艺术创造它是需要自由的，嗯所以国内的话，我可能退而求其次，就想做一个就是研究文学的学者，到了加拿大以后呢，我觉得这个地方是自由的土地上居住着自由的人民，就像那个歌德的《浮士德》，他描绘的这种理想的世界，知识分子的一个理想世界。所以在这个地方，然后我的这种就是创造欲，然后这种灵感就全被激发出来了，所以我就变成了一个写作者。哇，那你的作品是在什么样的平台上面发表呢？我去年年底的时候出了一本诗集，这个诗集的名字叫做《哪吒的传说》。然后呢，我的一些诗和散文，发表在一些零星发表在一些报纸，然后有的也集成书收到书里头。嗯。嗯，这一就是次我看到你写了好多篇文章，就是这个卡车司机运动开始以后啊，所以可能我们待会儿也可以把一些链接发在下面啊，欢迎大家去看你的文章，还有你的演讲啊，都那个内容都非常的棒。那你对于作为加拿大的一个移民，你觉得你的身份认同是什么？因为尤其是我觉得文人啊，可能感情比较丰富，那么对于故乡啊，会有乡愁啊，会放不下、割不舍，所以这个身份认同呢，要么是有混乱，或者呢是非常崇高的说，不管我去到哪里，我永远是一个中国人啊。请问你有怎么样的身份认同？你会有这样的一些乡愁和想法吗？我觉得这种身份认同对于个体来说，它其实很大程度上是跟他这种原生家庭的千丝万缕的这种连接，嗯这个会框定他今后对于故乡的态度和感情。但是我的成长经历会有点特殊，就说我没有成长在一个就是健康和完美的圆满的一个家庭。另外呢，因为我从小特别爱读书，而且是那种特别爱读课外书，所以就说应该是很年轻的时候就受这种西方文学文化的熏陶特别特别深。所以可能就说当我来到加拿大的时候，我没有觉得这儿是异国，我没有嗯觉得自己是他者，
嗯。我可能更多的觉得是来到了就是这种价值观念上，就是这种文化上、审美上和自己比较就是投契合拍的地方。所以就说在过了这个10多年之后，我觉得自己是一个华裔加拿大人，我是这样定位自己的。啊，太棒了！而且你刚才说来到这里，最大的感受就是这里自由，那么就是有这个说法，哪里有自由，哪里就是我的家乡。那我觉得，如果是一个爱自由的灵魂，你来到这里，终于找到你真正的家乡了。所以你的身份认同其实是一个加拿大人啊，华裔的加拿大人，非常棒啊！我很赞成这样子的一种身份认同。好，那么就是说，你对这个国家，你所居住的国家，其实是有归属感的，可以这么说吗？是的，是的。好，那所以我想这个也可以解释为什么你这一次这么投入的参加了卡车运动。那你可以说说你是怎么样，一开始是怎么样听说这个卡车运动的？因为主流媒体一开始也是冷处理啊，那到后来都是很负面的报告，所以你是透过怎么样的渠道来知道的呢？我在这边12年了，我可以说我没有参加过任何一次游行，唯一一次参加的，唯一一次想参加，但最后那个耽误了，就是那个万圣节鬼怪游行，我特别喜欢这个节日，但是那天因为事情给耽误了，所以非常的遗憾。但是如果有时候我路过我碰见的游行，我会非常热衷于做一个观察者和记录者。比如说2020年暑假的时候，夏天那个时候的那个BLM，BLM，黑命贵。Yeah, yeah，Black Lives Matter，就这个游行，我当时是写了很多的文章，然后也拍了一些视频和照片记录的。这次这个自由车队运动，是因为那天我正好路过 downtown，而且那就是第一天，我特别冷，那天零下20-30度，我带着我8岁的儿子路过那儿，这时候就有一对阿尔伯塔过来的披着国旗的夫妇，那位女士就跟我说，她特别谦卑，她说对不起，我可不可以把我的帽子送给你儿子呀？因为那天太冷了，我儿子耳朵冻得通红，我觉得我特别感激，然后我就对他印象非常好。他其实就是原来我心目中无数的加拿大人，加拿大人就是这样，非常的善良，然后非常的低调，他跟别的加拿大人没什么区别。但是后来主流媒体和这个官方的这个口径一致统一的就说他们都是这个就是占领渥太华，然后是暴民，是非法。我觉得这个跟我的这个直观体验太悬殊了，所以这些话引起我很大的愤怒和反感。嗯。所以你的第一印象就是，其实你一开始就已经是亲身看到了，是吗？就是说你马上自己的第一手就看到，哦，他们都是最谦卑的、很普通的加拿大人，所以你就没有受到主流媒体给你的第一印象的那个负面的影响。OK，很好很好。那可是你还没有正式参加，那是怎么样的情形驱使你投入去参加的呢？第二天呢是我一个人，然后有事儿，然后去当趟。那个时候我就是切入了我平时对待游行的这个角色，我就开始观察和记录。我记得当时是在那个 Radio Center 的楼上，我看下面Wellington 大街上那一排全是车，然后还有鸣笛。那天特别搞笑，因为就是我观察他们那个位置是有很多的这种插孔的，平时游人呢都可以在那儿坐下来休息，并且给自己的手机充电。我当时也想充电，结果发现，咦，它所有的这个插销它都没有电，就政府把这个关了，或者是商家或者政府把它关了，你知道吧？就故意给人添堵。哎，我想这怎么回事啊？好，然后那天周六我就开始观察，然后我渐渐的就发现，我就去了好几天嘛，然后连着去，因为比较方便嘛，我就发现这些人，他们就好像让我回忆起了这个18年的时候，150周年加拿大国庆，因为当时也是那么就是载歌载舞，然后晚上就放焰火呀，然后大家就很开心啊，就变成了一个狂欢节，这就是我对当时的印象。但是后来就是
后来慢慢的嘛，因为我就会去关注这些嘛，然后他们，我觉得他们有一个特别好的一个街头文学，就是很有意思哈，就是在那个国会山那一排不是有很多栅栏吗？在那个栅栏上就贴着很多口号，或者别人举着这个标语，然后比如说有的口号就说相信这个我们身体自带的免疫力，这个不要相信还在试验期的疫苗，然后有的就说就说那个自由应该胜过恐惧，然后有一个我觉得有一个街头文学家特别有意思，他的那个标语就是说2020年我们家垃圾出门的次数比我出门的次数还要多，他就说这个疫情封锁嘛，然后就很多这种东西，而且就说他其实是没有仇恨的，你知道吧？我觉得他最大的一个仇恨就是经常出现的一个 factual， 但这个当然很难听啊，是很难听，但这也就是表达了最大的仇恨了。有一个那个参与者，他就跟我说过，他母语是英语嘛，是加拿大人，他说这句话不是仇恨就那么简单，他说这是表达加拿大人民对这个政府的极度的失望和愤怒，就辜负了当初这个投票时候的这种信任。对，然后就是因为我总是去嘛，然后我觉得他们没有任何暴力行为啊，而且他那个街道是很干净的，他每隔50米他就放一个黑色的垃圾袋，而且当时那段时间，渥太华的这个犯罪率下降了90%。哇，对对对，然后就是坏人都不做坏事了。那个老百姓就特别欢迎他们，就跑过去给他们送吃的，然后我记得有一个人拿着一个小推车，这推车里装着各种各样的东西，袜子，就那种拿在手上的或者可以垫脚的那种暖宝宝，因为特别冷啊，零下20-30度。那还有一个人呢，就是他把那个各种蔬菜分成一小袋一小袋，里头还装着奶酪，就都已经切好洗干净，就一袋一袋的发给那个司机。那就还有人就直接上街就捐现金，但是那司机就还有拒绝，他们就说我来这不是为了钱的。就是，然后我记得有一个标语就是说，卡车司机是人民的军队，然后就说 Thank you truckers，这很感动啊，还有很多充满了那个同志的漫画。但是我想要问一下，经常有人有人就是抱怨这个卡车司机或者仇恨他们的人，就说，他们的按喇叭响得不得了，搞到渥太华的市区的居民都烦不胜烦，有些还得了抑郁症呐，还有人有个华裔还要去告他们呐，又说他们堵塞交通，影响这个严重影响市民的生活，甚至如果他们要去医院啊，要去买东西啊，都受到影响，有这样的情况发生吗？我先说这个堵路这一点。首先呢，你步行的人是肯定没有堵住的，那没有问题，在当趟步行的人。然后它是留出了这个紧急的这个车道的，就是比如说有救护车什么的，它是留出这个空隙的。还有关于这个噪音，应该是7天之后，它这个就开始控制了，这个噪音的话，它就好像是晚上8点半之后还是几点之后，它就不按喇叭了。这个放音乐的话，它也有一个限制。开始的时候肯定是会有吵的，但怎么说呢？你任何一个示威活动，它肯定会对周围的造成干扰的。但是他们为什么要这样？就在这个自由卡车运动之前，那你说政府的种种疫情强制行为，这个餐馆是开了又关，关了又开，那对他们的这个营业影响是很大的。我记得有一个餐馆老板他跟我说，他说疫情这2年期间，他说那1桶油本来是2块钱，就1块9、2块能买到，这2年之后就变成4块了。然后还有他那个什么洗碗液，就物价暴涨，然后房价暴涨。就说在这个那自由卡车运动，他们的这个诉求是什么呢？他们的诉求就是说，第一，不要强制打疫苗，因为很多人，比如说军队，所有的军人是必须打疫苗的，然后那个医院的所有的工作人员也是必须打疫苗的，
还有这个大学里头的教师和学生，不是所有的大学教师都要强制，但是有很多是这样。就说你如果不接受，你就被解雇。那有的人说，你可以，你又不是说你不打疫苗你就坐牢了，所以这不叫强制。我觉得这话就太强词夺理了。就是说，一个是另外这个疫情，它还就说政府的这种不是在这种充分的这种科学基础上的，然后这种强制封锁，它带来了很多的麻烦，甚至还有这种心理上的。因为孩子他缺乏社交嘛，缺乏社交，当然也一样，很多人他会抑郁，就有很多那种青春期的孩子自杀，有很多这种新闻。所以就是说，疫情把人们的正常生活偷走了。卡车司机说，把这些日子还给我们，还给我们，这就是他们的诉求。那现在的确是因为这个和平示威造成了一些不便，但是在这之前，人民其实受到了这种麻烦困扰就更多，因为这些不合理的这个疫情强制政策。所以可以看到这么多的市民，因为这个不是说零零星星的市民，而是很多很多的市民就去支持他们，那肯定是有它的原因啊。就是说，人们真的是已经非常厌倦那个剥夺自由，而且你刚才说加拿大是一个自由的国家，我相信人们一开始都很习惯了自由，然后如果你一开始说2个礼拜我们控制一下那个疫情 flatten the curve 啊，那大家还愿意配合。可是现在2年了，2个礼拜变成2年了，大家心里面肯定是很多的怨气，而且大家都看得到这些的措施真的是没有什么很强的科学根据，所以终于有这样的卡车司机愿意起来，我觉得他们真的是代表人民的声音，来帮助人民来向政府提出诉求。所以呢，我看到是很多人民真的是很支持他们啊，因为说出他们的心声。那但是我也听说有些人呢，毕竟还是对他们有很负面的看法。其实我个人认识的一些在加拿大的华裔的朋友啊，就是最客气的。因为他们知道我很支持嘛，最客气的就是好了，我不来跟你吵了，那就看得出他们其实是不支持的。那这些人又是怎么样的心态呢？难道他们很认同政府的这些防疫的措施和强制疫苗的政策吗？我觉得这里头有一个关于这个主流媒体，然后把他们妖魔化、黑化的一个问题。比如说，凡是谈到这场运动，他们用的这个频率最高的一个词就叫做 Ottawa Occupation， 占领渥太华。这个词是非常非常不怀好意的。你想，渥太华它这个城市它有多大？卡车司机他们停住的地方，相对于整个渥太华来说，其实是太小太小了。这个，所以你说用一个占领渥太华，这个就非常非常的难看。然后还有这个，比如说，有一次，我记得我为什么要进行第一次演讲呢？就是因为当时还在任的这个渥太华警察局长，他就是开了一次新闻发布会，他是用一些什么样的词语来指责卡车司机的呢？ Unlawful 就是非法的，insurrection 暴动起义。他这个很荒唐的，因为那些人真的是就是特别的平和。因为我写了很多文章，我发在自己的这个微信公号，叫文心论道，还有文学城有个博客，然后也贴上去了。我有一篇报道叫做就是爱自由爱和平，就是讲的他们的描述，就是整个自由卡车运动的一个过程。他们就是你想20多天这么多人聚集，没有一起暴力事件。你想这个群体，而且这是一个草根阶层，就是劳工阶层，虽然他们收入不低，但是可能大家来这个受教育程度不是很高，但他们很多都是基督徒，他们素质非常非常高的。因为尤其你结合我的这个中国背景，你要知道中国的历史的话，我不说这个外患，它这个内乱内战，它是不断绝的，你知道吧？然后就是整个就是革命反革命反革命，就这样这个自相残杀内斗。那加拿大是一个什么样的国家？它这个国家，它的这个历史就是一个，一旦发生冲突，我们坐下来，我们大家都坐在这个圆桌上就开始谈判。从当年这个来到这片新大陆的这个移民和当地的土著印第安
他们是这样解决冲突的。后来这个就是法国殖民者和英国殖民者，他们也是这样解决冲突的。有战争是特别小的，这个战斗，所以就说加拿大是有这个传统的。这一次，所以卡车司机们他们也认为这个传统仍然存在，可以继续延续下去，所以他们就是强调一个和平示威，他们是说到了也做到了。但是另一方面是这样的。对对，我们可以看到这个问题，如果要得到解决，比如说，如果市民真的觉得啊，他们为什么一直占据在渥太华啊什么，那政府在做什么呢？其实，如果政府真的按照传统的做法来谈判一下，来见个面，那其实很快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可是我们看到特鲁多是完全不出来见面，而且呢，他们所说的话是一次又一次的升级去谴责他们，就是说。政府好像一点点都不打算反省啊，或者是让步啊。不过我是想要把政府这个留到待会儿说，我想要再说说你在参加这个运动的过程中，我看到你呢不只是去参加和做一个旁观者这么简单，你是很积极的投入，而且你还发表演讲。你要知道英语是你的第二语言哦，你才移民到加拿大这个12年，所以呢，就是你还公开的发表演讲，我觉得你好有勇气哦！不知道我会不会有这样的勇气来做这样的事情？你可以说说你的演讲的过程，和观众就是在场的人对你的演讲的反应吗？是这样的，我是一个诗人，我是从2016年开始第一次写诗，然后我就没有断绝过，就是写新诗，而且我把其中的一部分翻译成英语了，然后呢，因为我总是去参加这个运动，去旁观，后来我就深深的为他们所感动，我就写了一首诗，那个诗的名字叫做《A Good Fight》，然后翻译成中文的话就是美好的一仗。当然我是先写中文再写英语的。在这首诗里头呢，我就描述了他们的这个运动，然后里头，我就把他们就是，我赞美他们是从阿尔伯塔过来的这个卡车司机，从New Brunswick 过来的农民，从三河市过来的年轻学生，大家都汇聚到一起，然后就是为自由而战。我当时就把这个诗打印出来，我就发给大家，就像一个这个传单一样啊。结果后来就发生了那个警察局长他开的这个新闻发布会，我刚才也形容了这个激起了我的愤怒。我当时说，我说不可以这样欺负人，因为这个就是大路不平有人踩嘛。然后我就觉得怎么可以这样欺负人？他这个完全在颠倒黑白嘛。但是我发这个诗的时候呢，他们那个就是演讲台上的有一个那个志愿者，他就觉得我这个诗写得很好，他说你要不要上台去讲呢？去念你的这诗可以吗？我说行啊。后来我就跟他说，我说能不能就是我把这个诗变成我的一个演讲，但是仍然嵌入了这首诗。他说可以，他说你看看你大概有多少分钟。我当时是已经写完了，我再问他的，我也算了一下，就大概10来分钟吧。他说可以，所以我就开始了我的第一次演讲。我的第一次演讲就叫做这个为自由而战，翻译成就实际上是A good fight for freedom。我那首诗就叫 A good fight，美好的一仗。这就是我的第一次演讲。哇，太棒了！这个让我想起来想起圣经里面就有那美好的仗我已经打过了，那当跑的路我已经跑尽了啊！从今后有公义的冠冕为我存留，真的太棒了。那你第一次演讲以后，你觉得成功吗？就是而且当场的反应啊什么有一些怎么样的回馈呢？很成功，因为我下来以后，他们有的加拿大人非常激动，然后就跑过来就是跟我紧紧的拥抱。哇，就谢谢你，谢谢你。尤其是我记得有一个人，他从罗马尼亚过来的，他当年也是共产主义国家嘛，所以他就特别特别的有认同感。然后他还想知道我是不是还出版过别的作品，并且译成英语了。所以就是说，你应该是说你演讲的内容真的是能够进入到现场观众的心里面了，然后不只是这一次，后来你就陆陆续续继续的发表你的演讲是吗？对对对，我一共做了4次演讲，然后第二次演讲呢，第二次演讲叫做我想想啊，手中
看我想不想得起来，我一直在 follow 你的你的消息。OK，我的第二次演讲叫做坚守阵地，就是英语就是 hold the line。为什么叫这个名字？对对对，它是因为那天周四晚上，就是周四白天，Tamara 他是这个活动的这个领袖，他被捕了。Tamara Lynch， 对Tamara Lynch， 他被捕了。他被捕之后，然后他在镜头前给大家留下了一句话，就是 Hold the line。他其实就是告诉别的抗争者要坚守阵地，坚持下去。然后那天晚上还有一件事情，其实周四那天我后来写过一篇文章，叫做《肃杀的夜晚》，就是形容周四，因为那天所有的气氛都已经很不好了，就是要清场了，大家知道要清场了，很多这个司机他被各种威胁，就说吊销你的执照，那个撤销你的保险，给你留下犯罪记录，没收你的这个车，解雇你，等等等等。那有的司机他们实在没办法，拖家带口的，所以他们就回去了。那还有的司机他就说我要坚守到最后，我要坚持到最后，我要战斗到最后一刻。我记得有一个那个红色卡车司机，那个卡车司机我对他印象很深刻，就是我第一次是给他捐现金，是别的人很信任我，把他们的那个钱给我，让我去捐。他开始是拒绝的，后来他接受了之后，他一个这个大男人，他眼泪都要掉下来了，他说谢谢。然后第二次我就是订好了酒店，请司机去休息，但是他说就说周四晚上，他说我要跟我的卡车战斗到最后，他说我不去，我不离开，但是你可以把这个给更需要的人。我当时还问他，我说哎，你还记得我吗？他说我记得，他说记得你这张美丽的脸。然后后来那个就是那天嘛，他旁边的黄色大卡车司机夫妇被公司打电话威胁，然后就离开了，红色大卡车还在那儿。然后当时肯定是司机要把他赶下来，或者是怎么样，可能已经开始用强了，就那儿站了一排的人。晚上9点多，有一个人在前面指挥说 Hold the line， 然后大家就一起喊。那时候有一个大胡子，这个西人，他认识我，但我不知道他的名字，他叫出了我的笔名，其实我这个笔名发音对他来说有点难的，然后他就把我也拉到了那个队伍里。然后我们就都手挽着手，胳膊挽着胳膊，就一起喊 Hold the line， 然后又唱加拿大国歌。就这一排就把那个警察给挡住了，警察就没有用枪。后来就是这个红色大卡车司机，他又移到了那个就是 Bank 街和 William 大道交界的那个地方。我最后一次看见他，就是我在下面看见他在车子里头，我看见他在跟朋友聊天，还在笑。后来我多方打听，可能他的名字应该叫 Dallas Remy， 我不确定这个名字，我很想知道他到底好不好，因为后来我就没有看见过他了。所以你第二篇演讲就是讲这个事件吗？还是你的心情，还是一种鼓励？我翻译一下我的演讲词，因为我写了太多的文章，我可能就是主要你是要鼓励大家来 hold the line。对，我是鼓励大家 hold the line。我一开篇我就谈到了这个 Tamara， 我就说这个 hold the line 就是 Tamara 之前给大家讲的这句话，然后我就把这些都说了，然后这个演讲效果非常好。后来他们跟我说他哭了，他们就哭了，因为就是发自肺腑的嘛。而且在这篇演讲的最后，我还写了一首五言格律诗，就是五言格律诗就是叫做加拿大至暗时刻。这首五言格律诗我还把它翻译成英语了。所以就说在我的这些讲演里头，实际上呢，我既没有就是刻意的去淡化我的华裔背景，我也没有刻意的去强调这个背景，他们就是像盐溶于水一样，就在我的这个文章里头、演讲里头体现出来了。我会用到中国的典故，我会引用鲁迅的话，然后我会写这个格律诗。那么这个格律诗肯定是特别典型的这个中国色彩的。所以后来
他们就有人听了我的演讲以后就跟我说，我对你的这个中国文化背景特别感兴趣，以后我要去学中文。然后他说，我特别感谢你为我们的帮助，你对我们的帮助和付出。好，我听了也是很感动。然后又有了第3和第4次的演讲，也稍微讲一下它的主题好吗？OK，第3次，OK，第2次演讲是坚守阵地，第3次演讲是那个加拿大至暗时刻，那个诗是第3次演讲的，刚才我有点混了啊。就是我的这些演讲呢，内容基本上就都是根据这个卡车运动它发展的时态，出现了一些什么事情，然后主要的信息我都会概括在里头。那么根据这些信息，然后我会有一个深度的思考，比如说在这个里头，我是反多元文化的，然后我也是反全球主义的。我觉得这个卡车司机运动，美国的也好，加拿大的也好，他们都是就是一开始是以反强制疫苗为它的开始，可是它真正背后的意义就是反全球化的这一个势力，是这样吗？我为什么要反这个多元文化呢？我不是因为卡车司机运动我才开始反的。在我18年的时候，我写过一篇文章，叫做《经典与秩序》。其实这篇文章它的这个主题呢，就是反多元文化，因为我特别的讨厌这个文化没有优劣之说。怎么会没有优劣呢？就是说文明肯定有高级阶段和这个低级阶段。你如果一个文明它的这个价值观念是这个一夫多妻，然后是这个就是说给女性这个割礼，那另外一个文明，那它强调的就是这个骑士精神，那么它强调的是这个强者对弱者的保护，而不是弱肉强食。这两种文明怎么可能没有优劣高低？这不是扯吗？那么还有一个，就说还有一种话，就是说这个娱乐时代嘛，但只要能这个博君一笑，那就有价值，流量可以变现金，这不是也是扯吗？我那篇文章里头就举了一个例子，这个例子呢就是《红楼梦》里头凤姐出场和这个《射雕英雄传》里头这个黄蓉的出场，这就是一个通俗小说和一个经典小说的一个例子。所以就说我就是强调没有什么多元文化主义，这个世界是有秩序的。然后我为什么反全球化呢？我是怎么理解全球化的？全球化无非就是精英阶层，然后呢，他就是智力精英、学院派精英、金融精英、高科技精英，他充分利用这个好处。这个全球化之后呢，这些精英失去自己的祖国，他从各个地方得利。那这些劳工阶层失去什么？劳工阶层失去他们平静的生活，失去他们这个就是用工资养活一家老小，因为他们的工作机会全部被这种低人权国家然后给剥夺了。然后实际上就是低人权国家的这个奴隶制保证了精英可以更好的这个吸血。然后这个发达国家的这个蓝领阶层，就像这个美国的铁锈带工人一样，他们的这个生活就一而再再而三的这个往下跌。所以而且我还说一个，为什么我反全球化？如果你说全世界所有的这种价值观念，然后这种宗教各个方面，它都能够全球化，其实也没问题，分工合作嘛。那么有的地方它可能就是专门搞科技，那么有的地方它专门搞手工业制作，其实这也没问题，但是其实根本做不到，对不对？你也根本做不到同样的这个报酬标准，是不是？所以全球化就变成我刚才所说的这种特别丑陋、特别邪恶的这种现象。说的太对了，说的太好了，可能我们可以另外再做一个节目，就是专门来针对这个全球化来说一下的。我们寻经问道节目里面也说过这个世界新秩序啊，说的太棒了。那所以很明显的，这一次的这个卡车司机运动就是基层人民在对付全球化的精英，所以我们就看到政府的手法所做出来的事情，跟以往大家所 expect 的
一个自由世界民主的政府会做的是截然相反的。那你可以说一下这次政府处理的手法，有些什么样的让人很惊讶的一些做法吗？最可耻的就是，我觉得加拿大这个国家，我从来没有想到他的白领精英阶层竟然对这个草根阶层蔑视到这个程度。零下20-30度，一家老小全都在外面冻着，没有一个国会议员跟他们对话。对，即使保守派也没有，连保守派没有任何一个跟他们辩论，他们没有谈判的机会，完全就没有。然后我清楚的记得是，有一个周六吧，他当时好像规定就是说，卡车司机是可以鸣笛，但这种私家车是不可以鸣笛的。然后呢，当时就有一个私家车是支持者，他鸣笛了，就这么一鸣笛，你知道罚了他多少钱吗？罚了他400块，400加元。你说他们有多狠呢？然后就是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议会里头不停的总是在辩论，但这些辩论，我是不是可以说他们是左手打右手呢？他们就是按兵不动，就是没有人给他们谈判机会。而且我们对比一下这段时间发生的别的这个抗议游行，我们看啊，这个2020年有一个就是一个印第安原住民的一个游行活动，它那个规模也非常大。还有就是这个黑命贵运动，这两个游行对这个经济生产的破坏以及他们的持续时间都非常的长。黑命贵是持续了3个多月，而且在这个运动中是有38个人死亡的，不是什么和平行为。就这样，特鲁多他什么也没说，他甚至下跪呢，对，他担心下跪，意思就是说，他作为这个就是生而为白人，他要忏悔他的罪名，极其的虚伪，太虚伪了。这个卡车司机们就被污蔑成什么呢？被污蔑成白人至上的种族主义分子。你看我是个种族主义分子吗？我是白人吗？然后被污蔑成有一个那个就是一个非常高的一个政府官员，竟然说这些卡车司机是潜在的强奸犯。对，我也看到了，特别让人愤怒。而且他们就是除了言语上面的污蔑和不采取任何正面的去解决的行动，他们反而是去打压，是吗？比如说这个户口要被冻结，而且我们还看到用马来践踏，当然不是故意的，但是就是那个马看到人倒下了也不停下来，就从他们身上踏过去，那个画面真的是很让人震撼。还有用那个警棍打，这个让我想起来这个2019年香港的这个反送中运动的时候，我们都没有想到香港的警察，我们就以为香港警察是很文明的，就不会这么暴力的去打这些手无寸铁的人。那所以这一次呢，我有一点不好的预感，我就在想，大家都想加拿大警察是不会做这种事情，但是我就想到，香港的警察那个时候也是让人惊讶的，就做了这种暴力的事情，会不会这次加拿大警察也会这样？后来就发现几乎一模一样，他们就打人的手法，而且也是把那个 name tag 给盖住。所以这些会是媒体的，就是自媒体的夸张吗？还是你真的有看到有这样的情况？是这样的。一开始的时候啊，其实就连当地的警察，他也是支持自由卡车运动的。我看过那个录像，就是警察给他们就是买热的食物送给他们吃。但是后来那个警察局长他就说，他公开这个新闻发布会说，不许任何一个警察以任何一种方式支持卡车司机。那个警察开始啊都是本地的，所以就没有动手，从来就没有任何动手行为。后来这些威吓呀，就是这种恫吓逐渐升级。中间有次就说，不许任何加油车到这个街道上来，不许油罐车进来，还没法加油啊，那只能手动加油，就提着那个油壶，那个油罐子红色的。然后又说不允许任何市民给他们送这个，如果一送就要逮捕。结果市民都不怕，那真的就是不但是真的拿着那个油进来，然后还拿着这个空油进来，空油罐子进来，那空油罐子就拿排一排放地上。然后就是还有一个那个这个漫画，就是一个
那个男孩子，然后用一个这个红色油罐送给他的女朋友，说这是今年最流行的礼物。所以这些东西都是慢慢的升级的。后来一直到那个紧急法案戒严令嘛，它就是2月14号情人节出来了。所以我第3篇演讲的名字叫做加拿大至暗时刻。戒严令都出来了，你说一件暴力行为都没有，而且犯罪率下降90%，你出来一个戒严令，你这是哄鬼吗？你是把法律当儿戏吗？然后这个戒严令出来之后，真的是吓住很多人。那个时候就是一开始晚上8点多，那个亚历山大大桥连接着嘎迪诺和渥太华，那个时候都有市民，就是扶老携幼，全家都过去，还是去给他们助威。戒严令一出来，那人就少了很多了。他们组织者就开这个发布会，他们遭受到的压力是非常非常大的。当时我觉得他们一直都特别的隐忍和克制，然后他们就说希望大家能够现场出现，就是这样也是给我们就是一个支持。所以我就是频率更高的出现在现场。我就发现明显的就是人少了。然后这戒严法案你知道有一个非常可恶的内容啊，他就说在没有任何证据的前提下，只要我怀疑你支持他们，你的银行账户就被冻结。的确是发生了这样的被冻结的事情，这个很可怕。这个戒严令出现过4次，第4次是这一次，前3次是什么？第1次和第2次是1战和2战，分别是。第3次是这个小特鲁多的爸爸老特鲁多处理这个魁省，当时跟这个联邦市有冲突，而且的确有暴力事件，那么又启动一次，这个是一个完全和平的事件。所以他这个启动是很没有道理的，启动了整整1周，所以这个人数就少了很多。之前那个人很多，但还是有的人，那还有一些华人朋友，虽然华人在这次活动中参与，就他这个比例来说是特别低的，但是我可以跟你说，凡是真正去现场参与的，有各种行动的，那都是就是死硬派，就中间者，特别坚定的力量。就都到这个时候了，那些人他们就从多伦多过来，就或者是一起坐大巴，或者是自己开车，就华人就过来，就过来助威。就是虽然少了很多人，开始是人山人海，但后来人还是挺多。然后就过来嘛，他们就不停的升级嘛，一直到1周之后，他把这个撤销了。这也是一个儿戏。他为什么要撤销？这就是权衡利弊。因为当时他如果不撤销的话，要进入一个我不太能准确的说出这个名词，应该是一个上议院的一个投票。但是当时出来了一个风声呢，就是肯定是压倒性的要求撤回。在这个过程中，保守党议员和临时党魁是起了一个很重要的作用的。在这个过程中，这个保守党的党魁奥图尔其实就是被卡什斯基运动给掀下来的。为什么他给掀下来了？因为奥图尔在做这个党魁的过程中，他完全失去了反对党的这个作用，他唯特鲁多马首是瞻，极其的软弱，所以引起大家的愤怒。所以理出来一个临时党魁，她的名字，她是一个女的，忘记她名字，她还是发挥了相当重要的这个反对党作用。所以后来这个小特鲁多他没办法，就把这个又给撤销了。都是 那我想问你，那个打人又是怎么回事呢？既然没有暴力，那为什么警察后来就变成这样子来打人呢？一开始，而且警察都是支持他们的，是因为威逼在升级啊！这个政府的这个威逼在升级，打人的都是外地的警察，不是当地的警察，真正到了动手全是外地的，多伦多、温哥华，就像你说的那种。甚至有可能是联合国的那个军队，只是有可能，这个我没实证，但是外地警察肯定是实证的，动手的就是他们过来就真的是动手打了。我认识的一个朋友，我在这次运动中，我失去了很多的华人朋友，我也认识了很多新的朋友，加拿大人更多，但是也有华人。我的一个新朋友就是一个比较年轻的一个妈妈，她周5的时候她已经挨打了，但不是重伤。他一直留在那儿，一直留在现场。我是还留在那儿，非常的，
非常的就是温和坚定，他都没有仇恨跟愤怒，但是他就说我要为了我的2个孩子保卫加拿大的自由。他们这些人真的可能是文化程度不是很高，但是不约而同的，我见到的这些卡车司机和这些支持者，不管年龄、性别，然后来自哪个省份，他们的这种温和和坚定，完全是如出一辙的，就是温和、善良、意志坚定。我继续回到那个就是打人那天，为什么我没有挨打？周四晚上我真的是惊弓之鸟，我是一个特别敏感的人，我就一直保留着这种孩提时代那种小动物一样的敏感。那天周四晚上特别冷，我一个是身体冷，一个是我心里冷，因为我已经就是我就嗅觉到了这些东西，我都几乎发抖了。但是我那天就非常激动，我就在一队警察面前，我就跟他们演讲，我的意思就是告诉他们，这是一个完全和平的运动，你们不可以暴力镇压，你们不可以把加拿大变得跟香港一样，变得跟某某国家一样，这是加拿大，这是加拿大人。这个是周四晚上我几乎没睡觉，整个晚上没睡觉，所以我周5的时候我很累了，我没有一大早去，再说我还要上课，所以我是比较晚的时候才去的，已经6、7点了，那打人的事情已经过去了。但是他们就把所有的那个口子都给封掉了，那打人很厉害的，你知道到了什么程度吗？在这次卡车运动中，就是我不是把自己的诗然后印了去送给大家。有一个那个卡车司机，他是开着他自己的房车过来的，他非常喜欢我的这个诗，就是我刚才说的那个美好的一仗，他把它贴在了他的车窗上。后来我看见现场的视频，我发现那个被警察逮捕的那个司机，他的车窗上就是那个车，就是那个喜欢我诗的那个司机。后来我看到他的另外一个视频，那警察用上了瓦斯毒气，他不出来，那警察就非常蛮横的把他的玻璃全砸烂了，砸烂之后就放那个毒气啊，就放催泪弹啊，他就戴上那个防毒面具。然后我还看见一个镜头，就是一个年轻的姑娘，那个警察用这个枪的这个枪托使劲的砸，就砸他动手。然后那个马就是那个老太太，红衣服的老太太是一个印第安人原住民，他之前是在跟警察说，他说我们要和平，我们不要暴力，我们要对别人有爱。好，结果那个马就踏了他。另外一个人是黄衣服的人，他是为了护住他，然后他也受伤了。然后最后就流出这个警察骑警聊天谈论这件事情，他们非常得意的，就是得意洋洋的说这件事情。所以这次真的是看到这种权力的傲慢哦，就是我们一直对于这个西方的民主国家还抱有一些的期望啊，可是这一次应该来说期望真的是破灭了，你会有这样的感觉吗？我其实关心政治，也就是这1、2年，尤其是因为2020年的这个瘟疫爆发，我当时是追着各种新闻，官方的、非官方的、中文的、英语的，然后主流媒体、自媒体各种看。我觉得我是一个天生的作家，作家的话就是一个处理这种文字信息能力，这个速度特别快，还有就是反应特别快，就是这个输入跟输出嘛，就是效率特别高。我当时是写了很多的诗，然后技术就是给历史做一个见证。当然，我大部分这些诗都被网络给删了。然后那段时间，我一方面是观察这些，然后我也跟一些我网络认识的这个时政群的朋友，我有一个朋友是一个非常出色的一个政治学学者，我就经常向他请教。然后呢，他就告诉我，他说这个西方民主国家的堕落早就开始了，是从这个左派精英就是长期的这个洗脑，在教育界，在这个主流媒体在这些层面长期洗脑，然后就是把这个人的这种正常的就是基督教文明的这种主流价值观念，他全部给颠覆了，他一点一点的侵蚀。所以他现在这个这么腐败，他现在变成这个样子，就对于我那个就是政治学学者的朋友来说，他一点都不意外。我是就是说
就说当时我听不太懂他的意思，我当时对政治关注程度没有这么投入，只是当做一种好奇心的满足，就是这种书面的纸上的，就纸上得来终觉浅，绝知此事要躬行。所以结合这次自由卡车运动，哇，那些东西就全都就是结出果子来了，就结出智慧的果子来了。所以我就能用一个就是比较深、比较广的这个高屋建瓴的态度去观察这个运动，就是一个就是具有常识的这个保留了虔诚的基督教信仰的草根阶层对于这种精英暴政的一个反抗。是的，是的，这个就是我对卡车运动的定位，也是为什么我一直那么的关注和那么的支持卡车运动。因为我们看到的就是现在的政治状况不是左右之分，而是上下之分。就是在上层的精英，不管他是左派还是右派，他都是以这种精英的思维，不再是代表人民的利益。而下层也是，不管是左派还是右派，他们现在都消除了这种左右的隔阂。因为已经看到是精英的统治阶层脱离了人民群众的这种傲慢。所以呢，这种是一种上下之争。所以我坚定的站在基层的这一边，我们自己不要说我们自己是基层，而是这个是代表公义，代表神的心意。因为神把自由赐给每一个带有他形象的人，所以每一个人人人被造平等，大家都应该要享有这个自由。所以这一次呢，是看到更加看到那个上下之间的分野一个是权力的傲慢，和一个是下层的这种素质和依然有对自由和公义的诉求。那可是呢，作望，我想问你，那来到这一步，看得更加清楚，会让你觉得悲观呢，还是让你得到了激励一下？会更加积极的参与这个社会里面的这些运动？是后者，因为我觉得他们这些卡车司机和支持者们给我上了特别好的一课。这一课是我在学校在书本，就说在这种就是所谓雅典学园，我永远学不到的。就怎么说呢？就说一个是他们特别的温和善良。我说一个例子比如说有一个70多岁的老爷子，我请他去住酒店，他说这样太花钱了。然后他说你能退掉吗？我说已经定了，不能退掉了。他说你让给别人吧。他说我能在这儿守着。就他们没有那种，你想中国有句话叫做吃得苦中苦，方为人上人。就是有一种你可以说是上进心，就是这种对于欲望的这种攫取，就是说我一定要就是我一定要变成一个就是占据金字塔之上的一个精英，我要占据高位，这样我能得到更多的控制，更多的什么。但他们这些人是非常淡薄的，就是非常淡薄物质欲望的。我觉得他们做事情不是为了要得到一个结果有功利心，而是这是正确的我就去做。这种是基督徒一个最应有的一种心态，做对的事情。对，是这样的。然后而且可以说在这个过程中，这个力量悬殊太大了，可以说是以卵击石。我中间可能会有一个就是比较就是就是低沉。那么我跟这些朋友一说，他们就会说即使是最后只剩下我一个人，只要我的生命没有消失，我就不会放弃。他们就用这种态度鼓励了我。所以就说还有一个就是我在这个过程中，我更看到了这个就是精英阶层。因为我最熟悉的，我也不可能熟悉什么金融精英，也不可能熟悉什么政治精英，我最熟悉的可能就是学院派精英。我就看到了精英的这种象牙塔里的这种苍白无力，和这种虚弱麻木。我觉得他们特别特别的麻木。比如说在这个过程中里头，有很多人他们都是有博士学位的。那么他这个疫情封锁和疫苗强制政策的不合理，稍微有点头脑的人其实都可以知道。举个例子当时有段时间就是餐馆里头是可以去吃饭的，但是必须戴口罩。那你说这个政策到底有什么用呢？难道就说这个病毒看到你在吃饭取下口罩了，它就停止对人类的进攻了吗？
还有一个，当时魁省有个政策是宵禁，也就是说晚上10点之后你不许出门。你什么意思啊？晚上10点之后，然后病毒全都跑到大街上来晃荡了，你就不许出门了。但是这种还有这个当时的这个戴口罩政策，口罩这个东西，你说如果这个病毒是在武汉刚爆发的时候那么剧毒，这个口罩是绝对挡不住的，很危险，很危险。但是到了后期，实际上它一个这个流行病嘛，它这个病毒它一般就是它要么就是传染力极高，那传染力极高，它就不能把自己的宿主给毒死啊！你都死了，你怎么能人传人啊？要么就是说这个致死率极高，那致死率极高的话，你这个病毒一来，你马上就暴病身亡了，那你就传染不到下一个了。你不可能同时又致死率极高，然后又传染力极高，对不对？所以就是说，有些这种常识其实是不需要有一个专门的一个博士学位你才能获得的。但是我看到那么多博士，比如说在这个什么什么大学的这个图书馆里头，他们肯定也是最少有本科学位的嘛。然后，那你说这个口罩稍微到鼻子以下滑下去了，如临大敌，就特别紧张的过来提醒你各种。还有一个就是精英，一个是对这个防疫政策的一个态度，我觉得他们特别没有常识。还有一个就是对待这个卡车运动的态度，他们就说政府说什么我信什么，这个 CBC 报道什么我信什么。CBC 每年从加拿大政府拿到那么多钱，然后10几个亿的这种基金，吃人的这个嘴软，拿人的手短，他能出什么真相？不就是沆瀣一气吗？完全失去了媒体作为第4权的这个监督权利。那这些人就觉得哇，那种地方这不都是暴民吗？你过去一看，你说不定你就给人那个伤害了，就怎么样了。我当时我就在一个群里头说了这样一句话，我说所有在渥太华或者附近生活的人，只要他没有一天到这个downtown去看一眼，他就附和政府和主流媒体污蔑卡车运动。我说这些人都是混蛋。是，所以还是有很多人就是我是说他们 shut down 自己的独立思考的能力，而就愿意跟着主流走。为什么呢？我觉得有一个原因，就是那是最安全、最舒适、最没有风险的一种生活方式。就是说，在内心深处不一定他不觉得有什么不妥，但是如果我独立思考，如果我质疑这个主流，那是很危险的。你看这些卡车司机多辛苦啊，在风雪之中什么都得不到，还要挨揍，还要被捕。所以我觉得有些人是选择了一种更加精致的利己的生活方式来生活，但是这些卡车司机和坐忘你呢，是选择了另外一种跟着自己的良知来走。这个也让我看到你刚才说的一个让我很 impress， 我也很认同，就是这些精英们他们其实很虚弱，就是说他们掌有权力，他们掌有学历，掌有专业知识，但是他们其实非常虚弱。而这些卡车司机呢，我有一集节目就是说他们是没有受过大学，一般来说没有受过大学教育，所以没有被洗脑，所以他们的良知和那个common sense 常识都还在。所以他们虽然没有权利，还要被污蔑泼脏水，但是他们真的是很坚强因为有真理的，在真理在上帝这一边。那真理本身是带有力量的，所以如果你问我对于这个前景政治上面的前景乐观吗？我觉得不一定有什么乐观，就是说这个卡车运动在政治上能达到什么的目标，不一定了，我是不太乐观。但是呢，它唤起了人们心中的良知和勇气，在这方面我是非常受到激励，也非常乐观。就看到像你这样子，就是被激励了嘛，你就不断的发表演讲我觉得你肯定你不再一样了，可能加拿大不一定我们有能力来改变这个世界，但是我们自己就不再一样了。我也是在这4-5年里面，我就觉得在灵命上面，在个人的知识上面，真的是不再一样了。我觉得我们每一个人最后是要向上帝交账的。我们没有能力改变世界，但是我们活成不一样的人，那本身就是很有意义了，是吗？是的，而且就是在这个过程中，因为我花了太多时间精力，我严重的耽误了学业。但是怎么说呢？
在另一个方面，我其实又长进了很多在学业上。为什么呢？因为我还没有说我第4篇演讲，第4篇演讲就是今天写的，就是因为我昨天我的银行账号被封冻了，然后没有任何通知就把我给封了。你要这是很麻烦的。这样的话，我们因为我是一个联名账户嘛，然后就等于说我们家就没有任何收入了，就1分钱都不能用了，这个给我带来很大的这个麻烦。但是呢，我这个从我投入的开始，从我写第1篇演讲开始，我在里面就这样说了，我说如果这个谭普拉被捕了，汤姆被捕了，你们也可以逮捕我。我说我被逮捕不是一种耻辱，我说这是一种光荣。所以一开始我是做好这个准备的。其实我认识的别的这个参与这个运动的人，他们也都是这样的，他们一开始就做好这个准备。所以冻结银行账号虽然是很麻烦，花了很多时间去搞这个事情，然后今天一去，他说封冻我的原因呢，是因为他不能认证我的身份了。这不是扯吗？我这用了12年了，忽然不认识我是谁了。所以其实也就是给我一个警告，给我一个恫吓，因为我是做了很多事情去帮助他们，知道吧？就是这个什么捐献啦，然后然后去找律师了，然后去跟卡什斯基找律师了，然后各种各样的事情。所以而且这种时代，我觉得个人也没什么隐私可言，那也就盯上我了呗。然后所以我就更加愤怒了。我今天就写了一个演讲名字叫做 Make Canada Free Again。我前面3篇都是先写中文，然后我再把它翻译成英文，但其实是一种改写。我回过头来，我这个英文都已经跟中文原文不太一样了，我又得把中文又根据英文再调整。这篇我就直接的写英语，因为我这段时间我跟很多人交流啊，我跟他们聊天啊，我做各种事情，我必须解决呀。我这不是在语言实验室里头玩一个语言游戏，我就是这个实打实的，我在语言的海洋里头游泳。所以今天这一篇我一个汉字都没写，我整个就是从头到尾一气呵成写英语写出来的。所以你要说我的学业长进了吗？其实我也是长进了，这个是一个我的意外之喜。太棒了，太棒了！而且这个我觉得我们也是一个破偶像的过程，就是我们太过相信，我们以前太过相信这种纸上谈兵啊，相信学历，相信专家，相信课室里面学的东西。可是现在看到课室里面学的东西，还有专家的东西，很可能都是骗人的啊！这么多专家弄出来的疫苗啊，防疫政策，其实带来的危害比那个病毒本身都还要大。所以对我个人来说，真的是一个破除这种偶像的一个过程，然后更加相信上帝所赐的放在我们心里面的良知，而且更加的依靠上帝。所以这个让我想起圣经里面的这个经文，就说有人靠车，有人靠马，我们却要提到耶和华的名。就是说大家都依靠外在的东西，但是其实真正让我们可以依靠的是上帝哈，他既有大能在保守着我们，他也在我们心里面以圣灵和真理来激励着我们。所以我真的是很为你高兴，周望。我会继续关注你的推特啊，然后有机会的话还会请你来跟我们 update， 我们甚至可以谈谈其他话题，因为我觉得像你这样的人是很多话题你都可以发挥得很深入很好的，所以太棒了。那谢谢你今天上来我们的节目我们以后有机会再聊好吧。也谢谢各位观众那我们下次再见。这里是寻经问道，我是雨林，还有周望跟大家说一下拜拜。谢谢大家，谢谢雨林这么认真的做节目，非常感激。好，谢谢大家，我们下次再见，拜拜。